大家好，我是大龙。大姨姐结完婚了，下午在饭店订了点菜，安排一些帮忙的还有装饰的人，现在去饭店把菜取回来，走。哎呀妈呀，这车能装吗？是这家的吗？这个大肘子，这是，看来挺大的。扣肉还有鱼，一会儿准备端走。想想肉好像是不怕压，要我端的哈。还有一个。这得老慢老慢的走了，你这得慢慢走。慢慢走，可别酱白肉。啊，对，慢慢走，你放哪儿都吃不着，真的。我先端一盘走。不信你先造一盘。两分钟。算下多少钱？看老婆拿钱儿，一个藏我门里去了。一千七，给我500了，差1200。1200是吧？盘子千万别给我整坏了啊！餐具呢？餐具你上我上水喝喝。行。谁说不？餐具1块钱一套，你用完你就拿点坏了，可能没。好，就给拿坏了，那坏了给你。我咋花呀？拿吧。俩，鱼我都给你买几斤吧。啊，看了啊，没给你整那个别的，就啥钱吧。这单算下来快400，没事，340，行，真的。啊，确实挺实惠，还便宜。五个菜。慢点开啊，慢点开，慢点开。都装差不多了，现在准备回家。这是慢慢开哈，全是带汤的，我都不敢开了，皮走快就行。这些地方其实都不害怕，就是到那个，到那减速带的地方，对，你都能不能点起来呀？我能让它点起来吗？终于是安全到家了，这一路提心吊胆的。快点！上班屋里有小兄弟小弟姐的，快下来！哎，整的挺好的，他们就那个啊，挺实惠。啊，今天你干活去了？嗯。上菜了。牛肉。慢点啊，慢点啊。啊。你端的带汤。哎呀，看着。看着就有食欲哈。你走啦，阿姨，拜拜。啊、你说拜拜。拜拜。哎呀，慢点啊，你们啊。哎，好嘞。搁外面反正凉快点。外面比屋里强。外面，屋里这人闷热的很。这功夫搁外面吃真是挺好哈，凉快的，屋里还闷。买啥呀？农村嘛，这样农村的感觉。累呀，这一天忙活也累呀。累，更累，你心里真是累呀。现在有的一赶来装，有的快到来都装不住。中午啊，看看这一桌菜，一桌才340元。还实惠，还便宜。你进两个宿舍不给钱就不给钱。大家好，我是大龙，现在我们也开始吃饭了。今天视频先给大家拍到这里，喜欢我的视频可以点击关注，谢谢大家。